上咳得那么厉害。大家好，我是小翠。小玲玲咳嗽反反复复的，特别是晚上，咳得好厉害，好厉害。所以呢，带你来看一下。小玲玲，笑，吃的还挺好的，就是咳嗽。又是来这里。上次来吃那个，你觉得有好卷嘞？好像稍微好点点噻，就验完后做的也还可以，没那种就是验。他之前有过一次职业腿感染。在我们在哪看下的？就是在住院的。在我们这啊？因为你那个症状像。缴费，来吧。我去吧。今天表现不错啊，主动要去缴费了啊。这里等你爸爸。阿金哥今天表现不错，主动的去缴费了。他说可能是那种感染了，然后呢，但不确定。他说先开那个药给小玲玲先，因为小玲玲前后已经有差不多10天了，所以呢，看看这次吃药怎么样。如果不行的话，估计下次就得住院了，住院就麻烦了。这个小玲玲越来越调皮，看到旁边那些小朋友啊、姐姐啊，还是比较兴奋的那一种，是吧？啊，拿到了，这下好了，好想咬它一口。可以啦。哦，那就回去了是吧？吃米糊了。吃饱之后才吃那个药，2个小时之后才喂那个药。好的。啊。啊。啊。别动，别动。哦，是。小玲玲现在开始，如果不想吃的话，她就会马上不吃，她就会叫。现在长大一点了，调皮一点了啊。阿金哥，你看吧，我说不同意你进山吧，这是对的吧？就是有点咳嗽，现在不进，不咳嗽的还可以的。你说你进山就算养殖，你也可以晚一点啊。现在天气那么冷，也养不了，是吧？等一下。那就听你的，你什么时候进就什么时候进啊，小玲玲。啊，你不是听我的，你是听你儿子的。你要知道什么是轻，什么是重，是吧，小玲玲？那是。他现在基本上。自己拿勺的。哇，别抓得这么裸水。那刚教他吃米糊不都这样吗？你还嫌弃他裸水？别拿。
觉得可以买个吃饭的椅子给他。先练习啊，先练习能吃了才能吃。关键你没有给他坐的地方嘛，是吧？可以吗？你的安全座椅呢？这里面的毛病有点困。还有一个事情，那芳芳都来我们这拜年了，然后呢，我们是不是也得去？那你挑时间吧。是的啊，好吃的，还有一点点吃完就不可以吃。我拿着那副碗。把你背起来，想睡觉。来，没有。喝水。那不要了，洗脸。哦呦，伤心了。可以了。马上就换一副嘴脸了。哎呀，小玲玲。不能吃。嘿，哈，嘿，想吃。啊！我来抱。啊，抱。你看这样子舒服啦，出来就舒服啦。出来就舒服了，是吧？出来就嘎嘎的笑了，是不是？咔咔的笑了。嗨，小玲玲。哎呀！所以嘛，你看小玲玲现在好玩的话，我觉得就还可以，带进山里面是吧？如果是小玲玲不好玩，她老是咳嗽，特别是晚上咳得那么厉害，你还敢进去吗？不敢。是吧？就是啊，你要以大局着想。她才是最宝贵的。是。叫妈妈。叫妈妈，先叫妈妈。叫爸爸。妈妈这么辛苦。给妈妈笑一下，给妈妈笑一下。嘿嘿。先叫妈妈。先叫爸爸。又忙去了。哎呀，所以啊，带娃挺不容易的。也是这次是第3次去医院了，以后呢，很麻烦。再过几天就知道是怎么个情况。哦，去玩。所以呢，我现在是阿金哥天天嚷着要去山里面，我坚持不给他去，不同意，等小玲玲好了一点再说，是吧？好了，朋友们，这期视频就到这了。